换就像吃饺子，谎言是皮儿，真相是馅，一定会有破皮的露馅儿。谁他妈把我都说饿了？明明枪杀案，不是轰动民国，凶手就在你们当中。韩探长，找不出来呢，我就把你们归了包堆，全杀。你该不会把我跟他们一块杀了吧？那当然不会，先杀你。你是凶手吗？要是杀人犯选美的话，我能可敌吗？我开枪杀人。枪响了呀，鲍老板。我因何杀人呢？哦，你看见我开枪？我没杀人。风口开始乱有人了是吧？你尊重我一点好不好？绝对不可能。凶手能不能站出来？凶手不要因为你连累这么多人，行吗？你就是凶手。什么就什么都没有。